记者杨新成台南报道，台南市西港区62岁徐姓男子昨晚跌倒，左上臂不偏不倚被铁栅栏尖端刺入5公分深，人就挂在那里，动弹不得，消防队即刻救援。徐男倒是很镇静，只说赶快救我，队员花15分钟锯断栅栏，将他送医救治。14日晚间11点多，徐男喝酒后走路返家途中，在西港窟仔头巷道内不慎跌倒，旁边刚好是民宅装有铁栅栏的矮围墙，他的左手往下一压，左上臂内侧被尖尖的栏杆刺入，幸未穿刺，也未伤及动脉，徐男流太多血，手臂也无法自行拔出，只能站在原地。他遇此地点离家里不到30公尺，妻子和邻居听到他呼救，赶紧出来查看。西港消防分队小队长戴振洲、队员陈立豪、辛志伟等5人获报赶抵救援。徐男任性地说，赶快救他，消防员以军刀具切断一部分栅栏才让徐男脱困，紧急切断的15公分长铁条连同徐男一起送到麻豆新楼医院。